家好，我是阿曼达。我们来看10月26号、27号、28号，也就是星期六、星期日以及星期一的星座运势。运势最好的星座，恭喜水瓶座的朋友们。平常的工作非常忙碌，可以利用周末时间好好的休息一下。狮子的朋友们在工作上或者是课业上都能够有非常好的计划，做好准备，准备出发。射手座的朋友们能够有机会得到奖金入袋，自己心情觉得非常的愉快。比较需要留意的星座，提醒巨蟹座的朋友们，可能因为太过直立的这种言语而得罪了人。双鱼座的朋友们最近开销太大，会觉得有一点吃力了。各星座的幸运数字及颜色，火象星座的数字是2，颜色是蓝色；土象星座的数字是7，颜色是绿色；风象星座的数字是6，颜色是红色；水象星座的数字是4，颜色是泥黄色。